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早早，欢迎收看今日1月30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洪敏珍。新闻一开始，先来关心昨暝高雄市发生一桩公安意外。昨暗时8点半，讲伫咧林园工业区的联成化工厂房内底，唔知影是啥物原因，全爆炸，规间厂房全烧起来。火势伫咧暗时10点半左右控制落来。不过，因为这工业区的火烧产生未少高烟，即马高雄市的环保局是依照空污法罚联成化工500万。规个厂区导火，火一直自厂房内面冲出，消防人员由水线拍火。高雄市立国县传出公安意外，林园区工业二路联成化工暗时8点半左右，敢若是管线破去造成爆炸。300华平方公尺的可塑制厂房规个导火。它左边那边它是可塑剂的厂房，那里面有3种化学物质。那最主要我们在防护的地区就是那个地方。那现在另外呢，在后面那边呢，它是属于生产完的一些废料那所以我们今天整个抢救上面，我们就分3面来做一个夹击。消防队员分兵拍火，慢慢把火势限制掉。高雄消防局总共出动14个分队，派出36车、75人去拍火。火烧2点半钟，10点半左右才被控制。高雄市长到现场了解情形，边有人发前抢。今天我们监测的这个风向它是吹东风，是吹往海边的这个相关的这个风向所以民政局做好这个相关的这件公安意外已经是林园工业区这个月第4件，当地居民正不满，经理长也请市长主持公道。请市长立刻请他们签查嘛，这个打击非常大的事故，林园工业区1个月4次，最近1个月4个工人事故，绝对唔是这个代志，拜托市长，你们替我的里面，替我你们区的居民主持公道。高雄环保局讲，林园地区透东风，工业区附近的烟拢飞到台湾海峡。虽然附近地区的空气品质无受影响，但佫依依照空污法第32条，罚联成化工500万。记者综合报道。也那昨暝伫咧新北市永和区是伫咧做补路的工程，结果工作人员全无细力，甲天然气的管线挖破去，全造成瓦斯漏泄。消防人员甲瓦斯公司是赶紧去现场处理。瓦斯漏泄的所在是伫咧永和区中正路92号，消防局伫咧昨暝1点左右接到报案，工人因为时间无注意，甲瓦斯的管线挖破去，车路壁出现火星烧起来。消防人员是经压水，伫咧昨暗时11点40分左右，已经甲这天然气的管线处理好势，无搁再漏啊。那今日的报纸拢看什么大代志？咱带乡亲做伙来去现报纸，先来看《自由时报》。立法院临时会昨审今年的中央政府总预算案，包括民进党团、国民党团和时代力量的党团，拢提出台中火力发电厂小土团机组相关的主决议提案。议会上落尾以68票赞成，0票反对，通过民进党团的提案，宣告讲台中火力发电厂10组小土团机组上班爱伫咧2035年退场。再来看联合报，根据 Bloomberg News 的报道，美国总统拜登的政府官员后礼拜会航管，甲一寡半导体业者开会，拍算施压台积电等台湾晶片的厂商，要刺激美国伫咧车用晶片这部分的供应，望会使提升供应量。这也是拜登政府上台以来，台美官员开上关层级的会议。再来看《中国时报》。台湾出现头一个汉他病毒的症候群个案，伊是高雄市莲雅区50通岁的查甫人，有胃寒、人神神舔舔、甲病呛寒的症头，昨确诊去得到汉他病毒。但因为这个查甫人前一阵仔伫咧家己的厝内掠到14只鸟鼠，今仔日卫生单位也会去伊住的社区来大摒扫。
关心国内疫情，昨咱增加4例境外带病入境的新冠肺炎确诊个案，分别是对菲律宾甲南非回来。但即阵各国拢开始伫咧做有风险，国家也伫咧关注讲台湾敢有法度如期伫咧3月底摕到有风险咧。但是中共政有袂少有钱的国家是拢甲疫苗包起，甚至阁有囤货的现象。伊讲这对防疫的工作真不利。国内阁新增加4例境外移入的确诊个案，分别是对菲律宾甲南非入境，拢有摕指挥连续3天前的检验阴性报告。指挥中心表示，第897、898、899拢是菲律宾30外岁的女性移工，1月14来台湾做工课，入境集中检疫到达无症状，3个人伫咧1月27接受检疫期满进前的采检确诊。第900例是台湾60外岁男性，去年10月份去南非探亲，今年1月12登来台湾，1月19小连续出现脑疼、塌片、咳嗽，家己食药啊。1月20要向卫生单位通报，毋过表示食药了症状改善，无就医，而且检疫期满了后，家己前往就医采检确诊。接触者1人是同住家人，因与个案分住不同楼层，活动空间有区隔，列为自主健康管理。新冠肺炎伫咧全世界继续伫滚高，网络顶悬所出现各种无法度分别的信息，像讲歹出门看疫情控制状况，若是治病，就算讲治疗好啊，也危症嘛拖累后半世人，落尾阁欠命等时中。指挥中心各一概背回讲这是假信息，请民众唔通阁转达。我自己要发相关的文，都会透过指挥中心，或者在这记者会跟大家来说明。就伫各国小连续开始做新冠疫苗的时阵，嘛，互各界真关心台湾敢是会当如期伫咧3月底摕到疫苗。指挥官陈时中坦白讲，真侪大国开始甲疫苗买断，甚至有国家买人口数量4倍的量。随方早地当预计即寡大国会买超过的量，啊，毋过世界卫生组织甲联合国所拢无够力去阻挡即寡大国。疫苗不应该用商品这样的一个角度来看，它应该是一个防疫物资，需要适用就好。如果有人去囤积抢购，那必然就会造成更加的不足。若是伫咧国产疫苗的方面，除了顶一日高端疫苗进入第2期的临床试验，是后数日高阁宣布有条件核准联阿升级进入2期的临床试验。但是中表示，高端受试者已经开始做，联阿甲技术性的资料补好了后，应该真紧地当开始做，对未来发展是真乐观。记者综合报道。原来英国政府正是为着要支援香港人放宽 BNO 申请入籍的资格，有效期限对资本的6个月延长到5年，上紧伫咧6年就会当摕到英国公民的身份，这是互中国真不满。中国政府即马就表示讲，对31开始袂搁再承认 BNO 护照有做旅行证件或者是身份证明的效用。因为中国实施港版国安法，英国政府宣布允准赴 BNO 护照的香港人摕到英国公民权，31元开放申请。英国首相强生发出声明，对这项政策感觉骄傲，表示履行英国甲香港人之间真深的历史联系甲友谊，捍卫英国甲香港共款定时的自由甲自治。We would introduce a new route for those with British national overseas status to enter the UK, granting them limited leave to remain with the ability to live and work in the UK and thereafter to apply for citizenship. BNO 指的就是英国国民海外护照，是香港主权移交了后制定一种身份。只有伫移交进程成功申请的香港人，或者是有 BNO 的家长写的名字才会使。原本应免签入境英国180天，啊，毋过袂当工作、读册、大或者是申请福利。新的国家以政策上紧，短6年就应申请成做英国公民。中国对此强烈不满。外交部表示，31开始无搁承认 BNO 护照作为旅行证件甲身份证明。英国现在所谓的 BNO 已经不再是原来的 BNO， 中方对此强烈愤慨，坚决反对。自1月31日起，中方不再承认所谓的 BNO 护照作为旅行证件和身份证明。佮批评英国无顾香港已经回归中国24年事实，无顾中方严正立场，公然违背承诺，想要将大批香港人变成自定英国公民，初步干涉中国内政，佮保留采取进一步措施的权利。英国估算虽然有将近300万人符合 BNO 申请资格，啊，毋过真正利用新的签证方式，带去英国的香港人差不多30万。记者综合报道。
看转来，国内今年因为雨水真少，中南部的水情较大，要是真暗。德基水库的水位伫咧29已经降到历史新低。台电讲水位准啊，搁再落差不多2-3公尺，来到1350公尺以下，就无法度发电。也若水利署是讲，即马民生用水也未去受到影响。对吊桥悬的所在，看德基水库下面这条小河就是大甲溪。跳水区看起来敢若像罗山共款，顺着地势行落去，本来所在拢已经真做沙坡了。过吊桥的下游真的很暗。当地民众讲，水量变甲真少，下面的沙坡甲上悬的水位看起来就差几层楼。德基水库水量较少，水位是历年来上低纪录。根据大甲溪发电厂德基分厂的数字，到下晡3点半，水位敢若剩1352.74公尺，跳水率只有22.5%。而这数字比即阵有记录的1975年的1357.45公尺也搁较低，根本就无啥水咯。你降到1340，它可能就可以支持19天。那1320以下完全干的就没有水了。去年来说哈，我们这个灌肠水力发电只发了23.8亿度哈，这个跟以前标准大概在50亿度左右，几乎下降了1半。根据台电的统计，去年的灌上水力发电量只有去年的一半。灌上水力发电虽然因看做是再生能源的一种，不过较会受到水情的波动，而且发电了后的水就无多搁回抽转来。若是水位继续降到1350公尺以下，就会停止发电。而水利署表示，虽然即阵维持未量的发电，而这个水的资源也是使分配搁再利用，拿来当做我们的工业民生用水，以及当然也会保留给我们的生态的这个用水量，所以相关的这个水资源都是一滴也不浪费。水利署表示，水力发电的水量也是使经由石冈加马鞍坝来分配。另外，包括大安溪水源的里鱼潭水库，水情也算稳定。即阵到5月中，未影响到民生的需求，不过水情的缓解也是要看春雨来决定。记者综合报道。那自从农委会宣布讲有一寡地区停止引产了后，这水准全无活水，真就出现讲有民众的生活废水去互排入去沟仔内底。伫咧新竹在地农民真是希望水利署会当放一寡水，互这水流叮当，唔好互水准真做臭水沟仔。用这个点水准内底拉叮当，会使看到水拢是黑色的，边仔有死鱼仔甲粪扫。住伫附近的民众讲。自从停管无放水了后，餐园附近的水准常常会传出臭味。我拿出来吼，别味哦，就臭就坏。那是限水的问题还是怎样？结果大量的鱼它都死掉，那死掉的时候变成说它就卡在泥土上面，动也动不了，那就变成恶臭味就散发出来。因为欠水，农田水利会配合政府的政策，无放水，还阁家庭生活废水，说吧，因为安尼无法度排出去。那影响环境，农民烦恼。停管时间若是搁继续落去，环境卫生互人真烦恼。这水沟底都有长那水草，啊，现在连那个水草，那全部死光光这样。是不是能够酌量的把这个水放一些水让整个灌溉沟渠能够流通，不要造成这个环境脏乱恶臭的这个情况发生了，影响在地居民的身体健康。在地议员呼吁新竹农田水利会应该爱看状况，尽速放水，避免民众因为停管造成生活环境卫生发生问题。记者刘君豪新竹报道。生活宝贝来看中华邮政伫咧民国92年改制做公司以后，新进的员工就无公务人员的保障。工会自本是定讲2月初1要就加路抗议，不过中华邮政前几天召开董事会，有针对落尾入来的职业阶级人员甲约聘的人员，因的薪水甲待遇做调整。中华邮政的董事会通过公司化了后，工作人员和约聘人员待遇调整案，讲拍算走外勤替人送批的邮务师，逐个月薪水会加2494块，走内勤的这逐个月会有加4850块。交通部表示支持，也讲最近就会导函中华邮政，把这案提报予行政院来到争取。旧历过年就要到啊，不过疫情还未冻点。交通部预测，
用路人家己赛车机会会变悬。即阵高公局就表示，除了高升在管制以外，伫咧尖峰的用路时间，也会看状况来开放路径，必要的时也会限制上高速公路的车辆加速度。所山泵坑内底慢速警示系统启用了后，要头一届面对春节肃温，高公局宣布春节期间，各减低警示车技，若是甲警车离超过110公尺，车速伫65公里以下，就会伫咧看板写车牌来提醒，来维持车流顺利。因应春节肃温，国道可能会逼量，上困难的国道5号、初1到初3，路南拄早起6点开始高行载管制，初3到初5下晡2点开始就北的高行载管制。国道1号、3号是伫咧下晡1点到尾仔6点，伫咧上北的部分进行高行载管制。如果有车流量严重的明显的增加的话，我们会增加我们的开放路肩的一个机动开放路肩的一个时段，那并且在一些比较重点的交流道采取一些比较严格的移控，尽量让国道维持一个行车顺畅的一个情况。若是伫咧过年期间，预计真侪民众会去花东度假，公路总局会伫咧南回、花东唱国，还有东海岸的公路分流来控管。部分公路都4线道减做2线道。另外，伫咧南回公路太麻里的金轮大桥，今年佫采取北段禁止倒弯入去庄仔头的措施，而且试办大客车优先道。那初一开始的时候呢，是由屏东往台东的方向；那收假的时候呢，最后一天是从台东往屏东的方向。那一样呢，是内侧是走我们的大客车，那外侧就走我们的小客车。以台东来举例，去年春节连续假期有56万外台车次，今年受到疫情的影响，东部可能有更较侪人来。台东的饭店业者表示，目前春节期间，台东县的平均停泊率拢达到9成以上，真侪饭店已经另外找停车位，避免旅客到时阵无通停车。记者综合报道。总统府最近发表2021年牛转乾坤的春联，讲这4字是一个少年家叫王义顺所写的。过年之前，伊是专工转去学校教校背练毛笔字，咱也做伙来看伊创作的过程。专心咧教国中的学弟甲学妹写毛笔，甚至亲身写互因看。王义顺虽然毋是学校的老师，也毋过伊所写的字，互总统府选做今年送互民众的春联。感觉说不会说那么的受那种拘束感，感觉很潇洒、很自由，发挥自己的想法。含义就是希望牛这个字就是坚定，然后转就是有用比较连笔的方式，让它有翻转的感觉，让整幅字比较灵动，不要那么的僵硬。即马搁咧读台湾艺术大学的王义顺，是家己市南塘国中毕业的校友，家己市政府教育处表示。因为王同学的作品，互总统府选做2021年春联创作书法家，所以学校特别邀请伊回来分享创作的经验。请学姐们来指导我们学弟妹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除了典范学习之外呢，还有更重要的是学习那份坚持的精神。因为他年轻就有自己的独立的思想，他不像老前辈是很稳当的，他会从写的过程去体会，还有他年轻的思维跟我们老一辈的不一样。为要让学生了解书法艺术爱注意的所在，王义顺嘛现场写真侪春联来互学弟妹看。伊鼓励学生伫目前各种阶段，要甲基本的功夫训练好好，才过来思考作品当中要怎样来表达家己的想法甲个性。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台北册展的实体展览因为疫情停办，不过台湾文学基地对29开始小煞3天办册展。正着有出版社表示讲，最近这2天台湾本土漫画的销量增加得要3成。桌面拢是本土漫画作家的作品，对惊戏题材到都市生活拢有。其中一本《暂时心安的》，作者为家己离开故乡的心情，其中一篇甲故乡阿嬷的对话，特别用台文字来呈现。他那时候就是为了希望可以还原阿嬷真实讲话的模样，他就有特地希望说可以使用台语文去写，就是那个汉字这样子，所以他有特别去，就是把那段的对话全部都是用台语的方式呈现。
作者结合台语漫画，较有本土气味。漫画的出版社讲，虽然国际册展连2档来停办，不过去年的买气颠倒是成中买三成。因嘛发现，图文阅读的市场渐渐在发展。伫台湾文学基地，阁有一个册档啊，嘛正手持，尤其甲电影内底灵魂概念用册本来展现，嘛正做学生上课的参考册。我们印象中，人权教育可能只有少数人在关注，但是在现在的教育现场，因为108课纲，它把人权教育当成是现在重要的素养教育之一，因此很多教师跟学生跟家长都有人权教育的这样的需求。台湾文学基地自2009开始，小连续3天举办小规模的册展，互真侪出版社参与，邀请民众做伙来关心台湾文学。记者陈雅文、林玉凯台北报道。中国和马来西亚打算要把送王船的仪式提报去予联合国申请做文化遗产。不过，这项文化颠倒是伫咧咱台湾保证了较完整，这文化团体也呼吁政府着爱重视。大卡波摆电视。台南的电图2019年被邀请到马来西亚马六甲青花宫支援环境活动，当时青花宫渐渐恢复送王船的仪式，其中的礼成安那摆拢是向台湾学习。但去年马来西亚和中国共同申请送王船仪式做2国的非物质文化遗产，台湾却无办法参与。无毋对，咱是对中国大陆遐流传过来文化，但是你甲看释迦牟尼佛，伫印度敢有信佛教的？嘛无啊！互人叫做台湾第一乡的西港庆安宫，甚至记录保存所有迎送王爷的礼仪细节，对台湾较有优势的文化变作别国的文化遗产，感觉真烦恼。但文化部持肯定的态度。这是一件好代志，为什么？因为咱世界上各有一个文化，会当互更较侪人来熟悉伊，更较深入来了解的时阵，咱就会听到，咱就会知影着讲啊。台湾，咱整个的文化诠释权全部都和中国摕去啊！所以这是最严重的代志，这牵涉到咱规个国家文化政策、文化外交，甚至是整个国际文化政策观点的一个施行。王爷庙是台湾数量上济庙，甚至比妈祖庙搁较济。迎王送王的方式，为南到北嘛真多元。学者认为，台湾对非物质文化遗产的熟悉尚少，希望国家会使搁较重视文化政策和文化外交。记者高友莹、林坤明综合报道。下晡报天气变化，下款查乡亲做伙来去看各地详细的气象资料。在北部温度上低12度，上悬22度。在中部温度上低12度，上悬24度。南部温度上低15度，上悬24度。东部温度上低13度，上悬22度。金门、平阳、马祖8度到19度。感谢乡亲收看，我是敏珍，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